就开始这样。我觉得这是上海最好吃的披萨。我们现在其实坐在非常贵的卡座区，但今天是没有低消的。Yo， 我珊珊，今天呢，我们要去 JZ Festival， 就是一连六天的爵士上海音乐节，然后从一号到六号，然后他每一天都有表演。那我之前买的是就是预售票，所以一个人是280块。那很有趣，它是就是三间不同的就是 JZ 底下的店。然后它就是有不同的表演，然后它可以就是你可以跑场，所以我今天280。然后呢，我可以先去，比如说像我现在要去，我要先去 JZ Live， 然后之后呢再去 JZ Cafe， 然后呢之后再去就是那是什么 JZ Club， 就是在放礼物吧。然后就是这样子，可以一个晚上可以跑三间，就看你可以你怎么安排你自己想看的表演。想去看很久，没想到这次可以找到朋友们一起去，就还蛮开心的。那我们就来看表演吧，好期待。我这样对吗？哎，那如果里面有两张票的话，没事，他可以一张先消一张，对，好，可以插插这边可以。然后你把这个发给你的同伴，他来再消一张，把这个截图给他。哎，好的。然后他来，你跟他说，他直接把这个截图验一下就可以。哎，好嘞，谢谢，直接进去就行吗？对吧。Thank you.
呼！哎，他可以拿过来。好，可以。谢谢。我觉得他从那个角度拍我一定很丑，我很生气。好，我们现在呢就换了一个场地，然后我们现在在就是这算什么 Jay-Z on stage， 然后其实就在 Jay-Z Live 的隔壁，对，正旁边，然后我的朋友们其实在旁边，但他们就是不出来。我是有朋友的，大家，我是有朋友。这一场呢是就是 a cappella， 所以就是还蛮期待的，那我们就继续来看表演吧。I get misty just holding your hand. One, two, one, two, three, four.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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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unds better than kisses yesterday. Close your eyes and come with me to nostalgia world.My Funny Valentine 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啊，这是一首非常热门的冷爵士作品，最早是由上个世纪30年代的一个爵士乐天才 Chet Baker 相信大家都认识，首次演唱并发行的。还有一首，另外一首《Wild School Debut》呢，是由美国著名的冷爵士音乐家 Bill Evans， 作品中的 Debut 其实是 Bill 的小侄女。那 Bill 通过用这个作品，特别在歌词里面用了很多像 Dolls、像 Princess、Big Bear 这样子的玩偶这样子的词汇，去代表着对 Debut 的喜爱和期待。In the sun.She dances to silent music, songs that was born of those when he go on little其实确实，阿卡贝拉里面就是这个声部的分配都是按照音色来分，不是自己想唱啥就唱啥。虽然说主旋律的声部也比较稳定，那我这个声部 bass 声部也是一直比较稳定的。一个是 bass 太少了，对吧？还有一个就是也不好替。bass 这个声部呢，其实顾名思义，它一直是在一个模仿
电吉他、电贝斯或者是低音提琴一个音色，就像你们刚才听到什么咚咚咚或者嘟嘟嘟这样一个音色。在 SCORM 人声乐团担任的是 vocal percussion， 也就是人声打击乐。简单打一小段，我先调先，就这样。经常出现在各大爵士音乐节中，来自于 Stevie Wonder 的 Isn't She Lovely， 希望大家喜欢，谢谢。太棒了！我要说什么？我们找到了新的阿卡贝拉的，我自己打自己打，男高音，男高音。等一下，我们在车上，我们在跑步。谢谢谢谢，祝你祝你好，谢谢。好饿哦，你们吃过吗？要不要吃披萨？你们要吃吗？我要找素食的 white， 然后再一个，哎，我等一下找吧。再一个茄子和帕玛森，香味蒙古。好，我们现在在上海，我觉得最好吃的披萨店，自己的，这家是 Home Slice， 然后再放一五八。我们现在到一五八了，然后等一下表演是9点开始，我们提早一点到，因为刚刚满场的情况，我们觉得应该早点到，所以我们后来就没有去那个 JZ Cafe， 我们就直接来 JZ Club， 然后现在呢就是点一些披萨，这边有素食披萨哦，还蛮多口味的。把那个小票拿给他，然后就帮你拿披萨。谢谢。Yeah, you can introduce a pizza for us. Thank you. 好，我们要来披萨干杯 ，Pizza Cheers! Yeah! 我会很多很做作的表情。超大便披萨。吃完我们就去 JZ Club。应该还有的，不用再安排了。好，谢谢。没事。这有低消吗？没有。现在进来了，然后呢，表演9点开始，然后9点到10点是一个半，然后10点到半夜12点半，就是向爵士女伶致敬，蛮期待的。我们现在在一个就是平常要非常贵的包厢坐，但是因为今天就是有套票的关系，所以我们就直接进来，然后就是原本坐在这边的人很好，让我们一起 share 这个位置，就还蛮棒的，期待待会的表演。一首曲子叫 For Brenda。Thank you.
最棒的光观众啊！啊，刚才我们是胡丹峰为我们演奏小号，胡丹峰，谢谢。还有我们来自韩国的 Yosef Han 为大家演奏贝斯。还有刚刚从德国学成回来的徐之彤，我们的非常优秀的鼓手，谢谢。我叫朱马，今天为大家弹钢琴，谢谢。我们要致敬三位非常了不起的爵士女歌后 ，Sherry Hall， 还有 Billie Holiday， 还有 Ella Fitzgerald， 所以他们的名字正好拿了三个字母，叫 S H E。好，下面有请第一位，来自俄罗斯的 Nagis。喜欢影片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按赞、小铃铛，不错过任何影片。再一次，喜欢这支影片的朋友们，记得订阅、按赞、小铃铛。我是珊珊，我们下次见啦，拜拜。I have to say, like, subscribe to me. Subscribe to me. I'm the best YouTuber you've ever met. The best Douyin guy. So follow me.
I got the best bullshit all the time. You know, video game reviews, subscribe to me. Subscribe to me and to this guy and to that guy. Subscribe and to her as well. Yeah, just to me. Just to me. I'm the only one you want. Follow me. All right.